我叫沈艳芬，是一名90后的新农人。返乡之前呢，我是一名深圳的白领，然后在深圳工作了有6、7年的时间。在2020年2月份的时候，就选择了返乡，然后接过了我父亲的一个农机合作社。咱们联合社这边呢，就主要是为农民提供这个种植过程的一个全程机械化的服务。现在国家就在聚焦于粮食安全的问题，然后给予了很多的政策支持。我们这帮大学生、新农人，然后返乡之后呢，可以用自己的一个新的一些知识，新的一些思维方式，然后呢，可以就结合到现代农业的一个手段。全程机械化来去种植，规模种植，然后呢，让农民种田可以越来越轻松，越来越简单，也越来越科学。因为我是一名农村基层的代表，所以呢，我是更多还是围绕着农村、农业、农民这个3农的领域，就着重的关注我们的这一帮新农人，对这样一个群体。我会去到生产一线，然后去跟这些农民叔叔阿姨他们去聊天，聊聊他们的一些遇到的一些问题。碰上了这个乡村振兴的这样一个趋势，就是一个利好的一个环境嘛，所以我们也是在这个农村的这片土地里面也看到了这个希望。